2、1。能不能把你的火鸡面腿给我？妈呀，我觉得人哈到了一定时候，真的要回学校看一看。学校是猪身上的什么部位吗？你们多久没回自己母校啦？我现在回来啦。这个坡超级长，我当年爬了3年，然后我已经有7年没有回来了。进来了，当时我喝醉了酒，在这个坡上滚下来，我现在都还记得。前面那个是我的之前住的宿舍，感觉也没怎么变化。还有楼梯，真的好累。以前怎么保持每天都能爬的 ？Hello， 是啊，他说你胖了很多，也没有胖很多，你是胖了点，你确实是胖了。我觉得青春的感觉还是要回到学校的，回来我感觉自己变年轻了，而且毕业这么多年，我看到老师还是会很紧张的。那我拍个视频啊。3、2、1，我社恐。Hello， 你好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谢谢。OK， 拜拜，拜拜。我一直怀念那个是20堂还是几十堂的那个炸鸡腿。我毕业这么多年，我都没有吃到过那个10堂那么好吃的炸鸡腿，不知道现在什么味道了。妈呀，我觉得人哈到了一定时候，真的要回学校看一看。学校是猪身上的什么部位吗？你也是很会贴脸开大啊、哦！都要拍吗？那我也拍一下呢。会不会剪刀剪进你的 vlog？ 我可以帮你们打马赛克，可以吗 ？Hello， 这个腿是那个之前20堂的腿吗？对。那我要吃2个，它有点太小了。我现在吃我想了7年的炸鸡。想了7年的炸鸡。有点硬哦。哎，还是有那个味道，就是太硬了。我应该戴个口罩出来。能不能把你的火鸡面腿给我？可以。好，谢谢。没事，感觉真的很美好呢。我可不可以再回来读书啊？我之前的班级就在这里。真正上学那会儿，每天都要去班上，其实感觉还挺烦的。现在想回去都回不去啦。Hello， 那时候真的好无忧无虑啊，感觉每天只要想中午晚上吃什么就行了。校服也变了，这是教学楼。虽然长相上没什么变化，但当时看起来真的好青春啊！怎么回事？这是我之前每次都会路过，然后在这照镜子。果然学校就是你待着想走，走了又想回来的地方。我已经毕业了，好多年了。你们都是哪年毕业的嘞？或者还有多久要毕业呀？走啦，阿姨，好久不见。我前面上来的时候我还看了一眼，我是没看到你，你还记得我吗？对，我走啦，拜拜。居然还记得我。好了，那最后祝大家天天开心，吃饭的时候记得买球，下期见吧，拜拜。